去。哎呀，我换身衣，那啥衣，换身衣吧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，王鬼。李玲，李玲，吃饭了。你那天都弄哭了，白白睡，夜夜睡了，还把你弄死。天天除了吃就是睡，就是吃槟榔，就是看美女，要不然就出去服，饭都弄好不起来吃。我等着，我等不行，我等着，我这槟榔你等着不行。哎呀！哎呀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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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吃饭，行吗？怎么了？几点了？干什么？吃饭，我等一下，嫌你没听呢。起来哈！什么？起来！再吃饭。祖上想去哈？你想去吃？什么？我先进去，早就弄好，看什么了哈？就什么哈？看哈，走哈！我再去吃。哎呀，我换身衣，那啥衣，换身衣吧。这啥呀？这是啊？王鬼，丢不丢人？多大了？多大了还踏腿啊？我上厕所了。厕所在哪里啊？啊？做梦呢？我憋不住了，刚刚上厕所了。我找到厕所了，亲妈的，这你别笑。哎呀，是什么人呀？哎呀，我你都多大了你？啊？憋不住了，哎，都干什么？不让我拍，你阿宇，你看看我拍，丢不丢人啊？啊？多大了还尿床？儿子现在都不尿床，你都多大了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找到厕所了。这厕所啊？床是厕所啊？忘了。干嘛？我告诉你，我将我拍些照片，我全部发到群里边。不要发了，发到俺家一家人群里，让俺七大姑八大姨都看着。没发。再发到你朋友圈，你朋友圈里边。不能。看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人。丢死了你啊！你也知道丢啊？啊，你也知道丢啊？你天天有窟窿了似的。行，不发也行。从今以后不允许我吃槟榔了。哎呀，不答应是不是？饼子买卖了吗？是还答应？买卖。哎呀，答不答应？慢慢听呢。我就问你答不答应，不答应你，我现在当场当你面就发。啊，慢慢，答应答应答应。不是不是，不是答应，说好了哈。行。下去下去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你有这个味儿。哎呀，你有这个味儿，不是出去。下去洗洗。你别笑。有点床呢，还能睡。啊。还能进屋这个味儿。洗不净手。下去洗洗。下去洗，我叫你不洗，我叫你不洗，这丢人丢大了吧？啊，这丢人丢大了吧？